肩负山岳，则有幽归。我怎可任由你轻率行事？你还要拦我？你且记着，务必活着回到幽湖。大祭司，他好像在担心你。什么人？在下不巧误入杏花林，迷了路，敢请将军指个方向。迷了路？不劳烦将军大路了，再会。拦住他！哎哎，站住！